山做过，知道哈、哦。那俯称最大就是这个哦，这个最大，它的最壮观。这三座那个坑道里面，它是最壮观。北干呢，它只有一条水道，那现在不让我们去参观，因为它那边已经干枯掉了，加上呢，它都洞口那边堆满了石头，还有一点落石的现象哈、哦，所以呢，北干那个北海坑道。没有让我们去参观。那东引那个呢？它叫安东坑道，那个坑道现在已经毁坏啊，叫给人家哈、哦、在养殖东西，在养那个龙虾，还有人那个海参哈、哦，所以那个我们也不可能会去参观。剩下只有这个，剩下只有这个。那这个当初在民国五十七年的时候呢，在民国五十七年以前，它是一座山哈。哦民国五十七年以后呢，它变成一个坑道。那这三座的坑道里面，重用最多的军人就是这一座哈，这一座坑道，总共重用了两万多个阿兵哥号。他们先把山爆破开以后呢，人进来把那个石头推出去，推了开始呢，以三班制，二十四小时日夜不停这样开凿，慢慢凿，总共凿了820天。才把这个坑道整个找好。那当他找好的时候呢，再去爆破这两个引排水口，让海水进来。因为他们当初计划这个地方呢，要走运补船，啊，就是说如果真的打仗的话，阿兵哥他们的民生物资要走地下化，哦，因为毕竟马祖很多小岛，哦，所以他们要走地下化呢，从民生的物资呢，从外面哈、哦。运输进来这个里面，储备在这个上面哈、哦，然后这个坑道里面要停放120艘的补给船，在这里呢，随时随地能怎么样备战哈、哦。可是，在民国60年的时候已经做好的时候呢，我们台湾的政府它越来越平稳哈、哦，所以没有在打仗。那基本上这个坑道哈、哦，做了到最后没有用到哈、哦，没有用到。那加上如果真的是要用的话，哈，哎，告诉各位朋友、贵宾，这个坑道如果真的打造的话，他最后宣布这个坑道不能用，哈，不能用。那为什么？因为他们不知道，台湾的潮汐水跟外岛的潮汐水是完全不一样，哈，所以当初